大家好，我是三猫。鸡蛋是我们生活当中比较常吃的一种食物，它不仅营养丰富，而且口感美味。但是我们的鸡蛋买太多了，放在家里几天时间，它就会出现变质的现象。今天三猫教大家几个小妙招，让你家的鸡蛋保存半年时间，它都非常的新鲜，不会变质。下面跟三猫一起来看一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玻璃盆，然后我们将鸡蛋放进盆子里面。把鸡蛋放进盆子里面之后，我们再倒入少许的食用油，倒上食用油之后，我们准备个一次性手套，我们将手套套在手上，然后再将食用油涂抹在鸡蛋的表面，涂抹均匀之后，把它放在家里干燥通风的地方就可以了。用这个方法来保存鸡蛋，保存2到3个月时间，它都非常的新鲜，不会坏掉。第二个方法，首先我们准备个玻璃盆，然后我们再到盆子里倒少许的食用盐，接下来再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添加清水之后，用手给它搅拌均匀。拌匀之后，我们将鸡蛋放进盆子里面，把鸡蛋放在盐水里面保存半年时间，它都非常的新鲜，不会变质。大家看完视频之后，赶紧把这2个方法告诉身边的朋友或者是家里人吧。好了，今天生活小妙招就分享到这里。喜欢看三毛的视频，别忘在视频下方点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